眼前的这位就是庞女士，她告诉记者，4年前她就开始持续性的咳嗽，基本上呢是每天都会咳，而且4年里边，就基本上说是没好过1天。严重的时候呢，就是睡不下去啊，一睡下去就要赶快起来咳嗽。没日没夜的咳一直困扰着庞女士，她四处求医，先后辗转求诊了上海、昆山、珠海、三亚等多家医院，但始终没有好转。前些天，庞女士因为发烧来到当地医院，当班的呼吸内科主治医师杨涛在详细询问了患者既往病史之后，发现患者的反应症状和普通接诊的病人略有不同。没有什么明显的季节性，也没有什么诱因，也没有剧烈的这种胸闷啊、胸痛的这些伴随症状，所以呢，当时就怀疑他这个病人是不是有大气道的梗阻的现象，结果就是想来给他做一个增强的 CT。当时我们增强 CT 出来之后，怀疑这个是他的右肺中间支气管就一个高密度影。根据密度考虑，医生认为这很有可能是一块骨头。为了避免病情拖延，最近医生为庞女士成功实施了支气管镜手术，取出了一块大约1乘1.5厘米大小的条状猪骨。4年的咳嗽治好了，庞女士激动万分。因为原来这个胸口一直是压着，就像一块石头一样的。我说哪一天要把这个石头给我搬掉，我说我肯定，我说这真的是很舒服了，对吧？哎，到今天下午就有这个感觉了，就是好像不闷了。难得吧，做好了以后，我现在的就是非常非常高兴，心情也非常非常激动。拔出了以后呢，病人他告诉我们感觉他的呼吸啊就通畅了很多，而且我刚刚我又问了一下，从手术结束以后，现在咳嗽呢基本上很少了。采访中，医院呼吸内科主任王健介绍，气管不慎进入异物在生活中并不少见，医院此前就接治过不少误吞下鸡骨、鱼骨、汤圆、图钉等异物的患者。王健也提醒市民，如果出现长期不明原因的咳嗽，一定要引起重视，及时到医院就诊，以免耽误病。